时哈，这个在海上哈，那个想着去上传一些视频吧，刚拍的，信号都不好。虽然是现在这个网络，但是他们电脑上还有，我这个手机信号都不太好了。所以在茫茫大海上，好了，这回有桥梁了，看到，而且也看到远处的陆地了。我现在已经过了10几分钟了吧？现在是几点呢？哦，这应该是最后一段了吧？看还能录3分钟吧，因为手机的空间也不多了。还有游船，很多的这钓鱼的渔船，估计这个桥墩子旁边鱼还是很多的。好了，看到陆地了。这一段路呢，是这一段跨海大桥呢，是17.6个 mile 吧，就是接近18个 mile 的这个长度。还有这是开过的一个比较长的一个跨海桥了。感谢这些辛勤的劳动人民的智慧吧。好，祝大家旅行愉快。